事，所以三个人偶遇了，就是啊、哦，偶遇了朋友。对，啊，然后我们看到后面那个糖葫芦卖糖葫芦大哥，现在已经把糖葫芦当成那个按摩器了。对，现场欢乐比较多啊。啊，那个是拿糖葫芦的是个姑娘。糖葫芦怎么可能是个姑娘呢？不是，那个是一个姑娘啊，那个是个大哥，他俩都有拿糖葫芦。还有个大哥，嗯，他俩这是要比试一番呢、啊，啊，两个人拿糖葫芦在交流，啊，嗯，这个那个大姐姐是敲敲自己啊，又敲敲这个大哥，啊，好，小星星，我们现在看到这个是，他们正在拍摄的一个状态，嗯，我们也一直关注这个画面。先谢谢小星星，一会儿再连线。嗯，好，谢谢。嗯，好。哎，我记住了，那个糖葫芦大姐一直在敲头，她是怎么了？有偏头疼吗？记住这大姐了是吧？对，大姐是实力强劲。好，啊，那我们有网友问李子峰是模特吗？对，李子峰是超模以前。嗯，然后你知道他之前看过《全员加速中》吗？看过，他是里面的黑衣人哦，真的吗？哇，哎，那他发展的不错，哎，全程没露脸的那种，哎，然后是在里面的黑衣人，就专门追明星的那个，就是戴墨镜那个，特别帅那个啊，我知道，他人气非常高啊，啊，就是当黑衣人的时候，他的微博上记得都有好几十万的粉丝，对，但是他后来一次比较惊艳的亮相是那个《武媚娘传奇》，嗯，啊，《武媚娘传奇》里面就是。最后一集就武则天的男宠嘛，嗯，就有他，他戏份很少，但他一下就很惊艳，大家就猜这个人是谁，这个人是谁，完他就越来越火了。